飞五个，飞五个，姜伟泽、徐杰，足够。齐，哎呦，你走，哎呦，又一次机会了，唐杰来了，哎呦，我们还得保护这个扣篮的人，想着。对，来了，哎呦，我来球，美德来了。啊，美德来了啊，这个很有意思啊。对，美德今天这个打这个闪击石，好跑好蹦。决赛这个是不是也是蝎子摆尾？起跳过人来了，单手。对，建哥他没看框，你看没？板我觉得各有伯仲，是。而且他这么矮，一变过的过程当中把那个球给摁进去。是的，建哥很难。韩应该，他现在给九分，含金量是很高。起来，哦，啊，这是。接球冲进来，后来比赛进，那他你看他尹景洪啊，他不运球的，这有助于速度啊。嗯，直接来了，一次上攻，他这个基本上就是他太这一下真跟人配合，就是自己啊想去在胯下的换手扣篮都飞，对，哇。这个有了，大学生，嗯，新锐赛上面是吧？大学生，职业球员，舒展强度。对，但是刚刚苹果球打出来的总分是45分。红，现在是北控球员的身份。是，这杰伦布朗纯搞笑。刚才如果这个外那个胯下扣进的话，绝对比他拿分要高。那是。的话那就十分，是吧？左手一借力一撑呢，得至少撑上去了。来了，人的斗志是。跳起来，再把球往里扣，漂移，而且完全没有借力啊。没错，不叫我来啊。拿球之后转身的扣篮，太高，起跳拿球，转身扣篮。哦，看一下回放。最后这位是陈国豪，超过2米的身高，跟万磊刚刚那个挺像的，但是分就飞三个人，是三个九分，两个十分，这样。都好像有一点借力，你开始撑了一下，哎，对啊，站。在都坐在他的右边，嗯，对吧？我们从这镜头看，左手有点借力往上，也是蹭了一下。目前为止，对吧？到目前为止最精彩一口，滑翔机来了，哦，啊，起跳，北京控股篮球俱乐部选择尹景洪，从这一刻起他将成为一个职业球员。尹景洪已经潸然泪下，刚才的掌声代表着大家对他梦想成真的尊重。比我高吗？稍微比你低一点点。外援这边有一个调整，大背后真漂亮，右手拉杆一连串，25分也是他第三阶段的单场最高分。来了，尹景洪 ，CBA 来看看草根在这个大舞台会有怎样的表现，练了一整个赛季了，赛前这边还是非常希望给尹景洪创造机会，所以他们在进攻一端呢，
会更容易被吉林识破。一打一，变相全都给你拉开，假转身，这球还是传了。皮特森有点不给面子啊，这球还过来协防。李建宏中距离还是没有，理想的方式啊，还是北控好好防守，有一个转换机会让李建宏打一个。这种阵地战呢，三分球是一个，投中了李建宏 CBA 生涯的第一球，草根球员的第一球，是一颗三分球啊，了不起的出手，这是历史的时刻啊，大家可以去铭记一下。除了所谓的职业的梦想，李建宏还提到一点，他说他想经历职业球队的训练，想感受正规的训练。林磊指导用了一个赛季没有给他机会，最后的这个主场才让登场，也是在告诉他，我们不是施舍你啊，所有的一切都是真啊，即便你是走青年队路线呀，奔着职业去的。先看这球，李建宏单手扣篮，好球啊！这其实吉林队也是没有去防守了，没有去护框，但是李建宏终于完成职业赛场的扣篮，作为一个扣篮起家的职业的所谓扣篮球员，有你大抱怨。持球突一个吗？顶开防守被封盖了。看球啊，接球冲进来，吴昌泽也没有去防。很难蹦，北控拿下胜利，这是第一位的，因为在常规赛倒数第二轮拿下胜利。其次，恭喜易建宏，终于完成了职业赛场的亮相。